林维新，门56×76公分，土为实，水为虚，以矿物色粉呈现自然雕琢的霍锡之石，以水与胶的冲刷表现自然中流动的透明溪水，是写实溪水，亦是抽象虚实，更添加书法字体布局之趣。一扇倒下的门于画面当中，寓意不断的水流终究会开启或冲倒一扇门。